小爱德拉在看呢。我的名字叫钟书，上个月才刚步入这所大学，现在成为了轻音部的成员。因为父亲喜欢音乐，耳濡目染的我从小学习贝斯，所以才选择这个社团一展所长。进了社团后，我的感想是，感觉并没有想象中美好。配合他人的演奏弹贝斯，这里该这样一点。果然，逐渐汇聚成一首曲子的过程确实很愉快。但是，老实说，我跟其他成员不是很合得来。婆娑，今天我们去唱 K 啊！我觉得可以。花林前辈，你来不来？好啊，那么干脆叫上大家一块儿去好了。无论男女，无论是同学还是前辈，所以呀，我就什么鬼？基本上都十分喧哗。特别是早点回去吧。哟，钟叔，今天接下来有空的人约去喝东西，钟叔你来吗？偶尔也来一起嗨嘛。这个人是倩倩前辈，读大三，是社团里面最聒噪的女生，开朗有朝气，喜欢跟大家一起玩闹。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去啊？好呀。该怎么说呢？感觉跟我完全就是两个极端。我不怎么喜欢这个人啊，太吵了。第二轮聚会就去唱 K 吧。我还没成年，感觉还是不要跟着去比较好。你就放心吧，我们不会让未成年人喝酒的。真的吗？我从没参加过社团聚会，其原因是入学不久后，社团就搞过一次聚会，那时候参加的好几个同学都退出社团了。哎，你们要走？拜拜了。果然不去聚会才是正确的。肯定是在聚会上受到了很多不合理待遇，可能还有酒桌骚扰什么的。给我喝！前辈敬的酒哦。我就讨厌这种事情，这次还是容我拒绝。哎呀，怎么了？感觉最近有点小感冒，咳得停不下来。是吗？这样的话，感觉还是不要去聚会比较好。是啊，还是等下次有机会再说。保重身体哦。要去哪家店呀？幸好得了感冒，算是塞翁失马了。那时候的我还暗自庆幸，但数周后，这咳嗽怎么还不好啊？自那之后过了段时间，我的感冒没有丝毫好转，而且好像还逐渐恶化。感冒药也好，止咳药也罢，试了这么多药，就没一种有效的。买药的钱积少成多，都已经花出去不少了。1500日元，打工赚的钱都花在买药上了。毕竟药不是免费的，为治疗投入这么多金钱，却完全不见成效，这点也相当让我沮丧。最近晚上咳到睡不着，都睡眠不足好一阵子了，这下头痛了。是不是去看医生比较好啊？说不定不是感冒，会是什么让我持续咳嗽的病呢？要是得了肺结核的话怎么办呀？真讨厌呀！怎么竟是我受这种罪？最近也完全没到社团露面。当然，谁也没有让我休息，不准我去社团。但我这咳嗽声太吵了，不想因此妨碍到其他人演奏。还好吗？虽然我不喜欢那些成员，但那个社团的音乐却深得我心。现在就算我去了，也只会混入杂音而已。要是这样一直治不好该怎么办呀？是不是退出社团比较好啊？哎，这不是钟叔吗？倩倩前辈，好久不见，最近都不见你来社团，还想着你怎么了？身体好点了吗？不太好。哎呀，有好好吃感冒药什么的吗？有在吃的，但就是好不了，一直在干咳，晚上连睡觉都睡不好。原来如此，你这可能不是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你先停掉现在的药，试试吃这个怎样？这是什么？胃药，1周的量。啊，为什么要吃这个呀？这个嘛，都这个点了，抱歉，钟叔，我之后还要打工。
后续下次跟你说，请稍微等一。那你记得好好吃药哦。跑掉了。胃药怎么可能对咳嗽有疗效啊？但是现在感冒药有没有用，死马当活马医。抱着这样的心态，我半信半疑地吃下了那胃药。隔天，半夜居然没有醒来，都多久没试过了？我喝下胃药的第一天，不知为何，咳嗽的频率骤减，虽然喉咙还有点异物感，但比起之前来说，简直天差地别。昨天那干咳地狱，好像做梦一样。吃这个吧。对了，得跟倩倩前辈道谢才行。那天我久违地去社团露了个脸，其他前辈和同学十分暖心地欢迎了我，而那之中也包括了倩倩前辈。钟叔，咳嗽好了吗？好多了，谢谢前辈。这样的话，感觉我又能继续来社团了。但你还是去看一次医生比较好哦。但我咳嗽也减少了，就这样放着也不行哦。要是感冒的话倒是还好，但钟叔你这种情况应该不是感冒。不是感冒？顺便问一下，倩倩前辈你是不是想到什么了？就我这咳嗽的原因？虽然只是猜测，你可能得了反流性食管炎，也可能只是胃酸过多导致的。总之，既然胃药有效，就代表确实是胃出了毛病，所以你最好还是去正经看一次医生吧。今天你社团活动先休息吧，快去就近的医院看看。我知道间好医院哦，要介绍给你吗？好的，拜托了。我看看，接下来的事情就简单了。关于您的检查结果，果然是反流性食管炎，原来不是感冒啊。您之所以会不停咳嗽，也是因为胃酸反流到喉咙。食道炎，原来如此，难怪吃感冒药好不了。主要成因是肠胃机能减弱，又或者是饮食生活不规律。不过有时压力过大也可能会诱发食道炎。压力过大，自己有什么头绪吗？我上大学后进了个社团，但那里的人际关系让我很是烦恼。原来如此，可能那就是原因吧。我给你开些药，你先看一下效果如何。我知道了，要是吃药之后症状还不改善的话，远离那个社团可能也是个好方法。远离社团，确实，可能是因为社团里的人都太喧哗，所以才不知不觉间耗损了我的精神。要是继续待在社团的话，症状可能又会发作。1周后，所以呢，已经完全治好了吗？至少我是没再咳嗽了。这不是很好吗？我重新回归了社团。我之所以会得反流性食管炎，究其原因，就是因为感觉自己跟社团的氛围格格不入。但是 ，1、2，一如之前提到的原因，我始终还是喜欢这个社团演奏出的声音，这一点对我来说十分重要。辛苦啦，辛苦了。前辈，你是怎么知道我咳嗽的原因是反流性食管炎的？理由很简单啦，我以前也有过差不多的症状，原因是压力。还有这种事？什么呀？干嘛这么过激反应啊？没了。原来倩倩前辈也会有压力的。话说前头，其实我这人内心还挺纤细的。倒不如说我大一时性格还挺阴沉的。阴沉？但为什么你现在这么……我改头换面啦，因为进社团之后，周围尽是皆开朗的前辈，所以我迎合他们啦。不过捅破那层纱窗后才发现，其实大家都差不多。大家都差不多？莫非钟叔你不知道吗？不知道什么？百闻不如一见。钟叔，今天的聚会你来吗？我请客。聚会吗？我有样东西想让你看看。到底要让我看什么东西啊？这是也太安静了吧，显得店还这么素雅。他们不是直到刚刚为止都还很嗨的吗？演奏下一首了。一开始喝酒后，大家的情绪怎么都一下子变得这么低沉呀？新的一年开始后也过一段时间了呢。是啊，大学到处都安定下来，躁动不安的感觉也减少了。
新生刚进来那会儿可谓摩肩接踵，现在倒是没那种嘈杂感了。那种吵吵闹闹的簇拥感一消失，就开始能听见远处飘来的风声虫语，还有吹奏乐部的演奏声了。这种宁静的环境就是好啊。是啊。这是什么情况？现在不是该大家喝酒嗨起来的吗？其实我们这社团有大半成员都是上了大学后才开始考虑改变自己的，为了就是趁这个升学的机会与那个老实安分的自己告别。不过一旦喝酒后，他们那安静平稳的本性就显露出来了，好好一个聚会也变得像守夜一样。我们倒是不怎么在意，但你想啊，轻音部不是会给人一种很欢脱的感觉吗？那些凭刻板印象进社团，想在聚会上大玩特玩的新生们，参加后发现不是这么一回事，所以才会觉得格格不入，退社。太阴沉了吧？所以才会有那么多人一参加完聚会就退社呀？谁顶得住啊？以前我也是这样想着改变自己，还担心自己不能顺利融入这么喧闹的一群人，感到巨大压力。然后我就得食管炎了，但音乐这么开心，我又不想放弃，便陷入了两难境地。但参加聚会时才发现，原来大家都是一样的。自那之后，我的压力骤减，胃也好起来了。原来是这样啊！接着，我跟前辈们的距离一口气缩短。我剪头发了，很适合你啊！这是改变形象了。从此，我也渐渐变得开朗起来，就像是被平时的他们逐渐同化了一样。莫非前辈你之前一有机会就请我来聚餐，就是为了让我看到这些？是的呢，平常活动室里这么吵，感觉你待得蛮难受的。然后啊，原来你一直这么为我着想啊！是呀，怎么说呢？感觉好像看到了大一那会儿的自己一样。而且，我呀，很喜欢你弹的贝斯，细腻，但深处又不乏激情。我好想再听更多钟叔你弹的贝斯。所以，我才不想你还没了解聚会情况就胡乱退团了。怎样，感觉可以融入这种氛围吗？其实，我曾经犹豫过要不要退社，但是我觉得今后能变得更喜欢这个社团了。是吗？太好了！话说回来，倩倩前辈你也是喝了酒就会显露本性的类型吗？干嘛问这种事情啊？感觉你比平常安静了好多，这是本性？是吗？我自己倒是没什么感觉。啊，久违的想看看，馋着蜕皮场面了，当场看。这本性也太有个性了。不管怎么说，经过这件事之后，我很轻松顺利地融入到社团之中。接着1年后的春天，大家好，我们能参观一下社团活动吗？是新生吗？抱歉，不小心吓到你们了，我只是太高兴了，还请见谅。那么就来自我介绍吧，我叫钟叔，是这个轻音部的贝斯手，我一眼就看出你们相当有音乐天赋，来，跟我们一起来洗涤心灵吧！好有活力的人！钟叔这家伙性格跟去年比，完全像换了个人一样。真的呢？那时挺阴沉的来着。这就是所谓的近朱者赤吧。ご視聴いただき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知らず知らずのうちにストレスを感じていたわけですね。本当は自分には合わない環境だと思ったら無理しないですぐにでも離れるべきなんだと思いますけど、なかなか難しい状況ですよね。それにしても胃に異常があっても咳の症状が出たりするんですね。病気関連には詳しくないので、咳が出たら私も風邪だと疑ってしまいそうですけど、近くに事情がわかる人がいてよかったですね。何より案外溶け込めないでいる自分を気にかけてくれている人がいるって嬉しいことだなって思います。皆さんはどう感じましたか？コメント欄に書いていただけると嬉しいです。また少しでもいい話だなと思った方、チャンネル登録と高評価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